那么今天我们讲的这三个问题，实际上第一个问题就是从柱子，尤其是先秦时期最重要的那四个学派里边，他们的传世文本中的论述，我们去发现他们最爱的、最着重论述的，那么就说与爱有关的，或者是他们最爱的是什么，我们作为一个切入点作为一个切入点，那么从那个切入点我们去分析探讨他们所爱的无论是有形的还是无形的，物质的还是非物质的，透析他们所爱的本质，也就是爱是什么。最终我们是要去发掘、去发现他们所主张的如何去爱、怎么爱。那么这个最终的落脚点，也就是对于我们当代社会有价值的地方，它给我们以智慧，给我们以启迪，让我们在当代社会，那么去让我们自己懂得爱，而且让我们自己更好的去爱。那么先秦柱子给我们提供了诸多的角度、诸多的方式这是对我们有价值而且很有启示的地方。今天我们讲的里边有一个问题，可能潘老师，我问一个问题就是今天我觉得听你的这个讲这个诸子爱的哲学，我觉得真是挺有收获的就讲了这个三个问题，什么是爱，然后爱的本质和如何爱的问题。我就很好奇就是这个儒墨道法这几大流派他对这个爱的这种哲学对我们现时代来讲，你认为哪一个派别影响最大，体现在哪些方面？如果说是从中国的传统社会而言的话，应该说儒家的方式是最易于践行的为什么呢？因为血缘关系是与生俱来的，是我们先天所带来的，而且甚至可以说是生如血脉、生如基因的。那么儒家主张我们亲亲，就是从亲人爱起从血缘关系最近的人爱起，然后呢就像一个同心圆一样不断地扩大爱的对象的范围，最终达到爱一切人。那么儒家在这个主张他的思想提出之后，在2000余年来，那么封建社会一直也是这样来维系的几乎每一个中国人我们的祖辈们他们也是这样做的，是这样做的。那么至于说其他的学派的你比如像道家的、像法家的，还有像墨家的，那么道家的太过于宏大高远那么又像天地的大爱一样去爱，确实只有圣人，或者说只有处于极高的社会地位的人，他们才可以去号召或者自身去践行这样做。而这个墨家之爱呢，类似于一种宗教的精神，让我们没有任何的分别，没有任何差等的去爱一切的人。这个做起来确实是有一定的难度的，确实，因为人性自身的一些弱点、一些缺点，它可能会让会让这种主张、这种思想在实践的时候遇到很多困难。至于说法家之爱，那更是这个难于践行，除非是把它把它写入制度把它就是说用制度和用这个法律条文的方式
用强制的强制的这种手段去推行。而且如果做得不好，或者这种制度那么这种法律本来这种原则在设计的时候有不科学不合理的地方，往往会带来的是什么呢？后果是恨而不是爱。这是我对这几个学派，就是说他们在当代社会有关如何去爱的一个基本的认识和评价。谢谢。潘老师，我还想再问一个问题哈，就是你刚才讲的这个儒家相对来讲就是更容易践行，它对我们现实的这个影响更加的深刻一些哈。那就是我联想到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现在比方在国内哈，就是无论是经济管理的实践活动当中，还是说在这个高校人才培养当中，我们现在有一个提倡就是来培养这种儒商精神的这种人才哈。那你我们也能理解说这种是咱们儒家思想的一种是这个领域当中的一种重要的一种体现哈。就是你能不能给我们讲讲，那具体比方说儒商的精神体现在哪些方面呢？因为怎么说呢，就是说儒商的精神这个要对这种精神它的内涵进行一个界定的话，确实由于它可能在某些时候太宽泛，甚至有些时候可能太抽象，而难以把它具体的把它叙述或者论述出来。实际上在中国的传统社会，或者说我们叫这个封建社会以来吧，那么都有许许多多的文人由于仕途无望而下海经商。那么这个群体在历史上一直都有，那么我们把这个群体称之为儒商。那么儒商他们到底具有什么样的精神？我想可能首先应该具有儒家的精神。那么儒家的精神又是什么样的精神？那可能就是方方面面的了。比如说达则兼济天下，穷则独善其身，是不是？那么做生意也是如此，他们与社会与国家的命运息息相关。为什么在中国的历史上一直都有这么一种现象，那就是红顶商人。有许多红顶商人实际上本身就是儒商，是不是？那么除此之外，儒商的精神比如说在经商的这种过程中所体现出来的比较好的商业的操守、商业的道德以及个人从商的品质信用等等，都与儒家的这个伦理思想有着密切的关系。从儒家的伦理思想中所体现出来的伦理的精神。那么我们也可以看到，在当代的世界有一些在历史上曾经长期受中华文化影响的所谓的中华文化圈的一些国家，比如说韩国，比如说日本，比如说新加坡等等的一些国家。那么儒家的传统一直到现在都非常的强大而且有影响力，而且有许多这些国家的企业他们按照儒家的精神，按照儒家的思想来管理现在的企业，也非常的成功，这值得我们深思。我想就像刚才您所提出的这个问题一样，儒商的精神在当代社会依然是非常具有价值的。咱们说是，主要是儒
家的话，因为大家就是历史很长久，大家都比较习惯，而且比较可以实施的，有你身边的。然后但是的话呢，就是近代，因为由于这个国内经济的这个飞速发展，我想任何一个国家遇到这种情况都会有这种，就是道德方面的，就经济那方面飞速增长，但是道德那个层面的东西在不断的下降。可能是由于金钱的诱惑和欲望的这种膨胀等等一些东西，但是的话就是如何去保持维持这个儒家的这个东西。所以说我们现在有两条路可以走，另外一条路就可以走法治的那一部分，就是我们可能道德的重新的恢复没有那么容易，如何去做大家也不是很清楚。那这样的话我们干脆就走法律一条道路，但是国内现在做的是法治健全啊，也就是说这种法家是吗，法家的那种的话，就因为我认为英国就是有一点法家的意思，就是他这个法律特别特别的细，细到你就是说你觉得不可思议的地步，就是这个地方这个五米之内它就会，就是十米一个之内的不同的距离它就会给你建立不同的，这个应该怎么走，那个应该怎么走。是的，所以说任何一种情况你都可以找它对应的法律的这种，就可以说我认为外国人他并不是因为他很自觉，而是因为他的法律太健全了，他因为被罚过很多次，所以他不敢再做这样的事情，他只要犯一次错他就会被罚，所以说呢他就不敢去犯错。并不是一定是因为人本身有自己的这个真性在这里啊，对，所以说我就觉得到底是中国应该走法治健全这条路，还是说道德如何重建这条路，我现在就是说您觉得是什么样的观点？这个问题很好，为什么呢？就说这恰巧是中国社会转型时期需要慎重的去解决的一个问题，去对待和解决的一个问题。实际上这个问题在历史上并不成其为问题。为什么？因为中国从西汉以下吧，虽然儒家独尊但是呢中国的政治文化一直是一直是什么，是外儒而内法，或者叫阳儒而阴法。就说这个儒家的这个道德伦理对社会的规范以及法家的法治对社会的管理以及强制性的这种制约它是双规并行的。那么在历史上，虽然每个王朝在表面上都主张都提倡弘扬儒家的思想，甚至把儒家的一些思想把它法律化制度化，但是呢我们也可以看到中国历史上许多封建王朝他们的法治法律的建设越来越完善，越到后期的封建王朝他们越完善越完备因此我们可以举一个小小的例子，比如说到了明朝的时候明朝的皇帝甚至可以二三十年不上朝，但是整个国家整个国家的秩序各个方面的事物都井然有序。那么这不仅仅是明朝法治和法律建设的健全一个方面的因素，它也有着什么呢，比如说像理学在那个时期它对于国家社会以及个体的这一种规范的作用。因此这个我们以伦理道德，比如说我们中国共产党讲的以德治国以及以法治国，实际上这两个方面都需要共同来建设。按邓小平先生的话来说，就是要联手做，偏向任何一个方面可能都会出现问题。因此我们说目前中国社会的改革进入了一个深入和关键的时期的话，这两个方面都需要进行更大的力度的改革与建设。